湖南郴州通报，烟花店店主朋友们啊，大家好，医院全力救治举报是自由之声的主播张文。有一个月没有做视频了，今天我看到一篇新闻报道啊，就是湖南株洲烟花店爆炸案的新闻。现在来评论一下啊，11月30号呢，湖南株洲华泰城的爆炸事件。官方第一时间把它包装成个人极端行为，但只要稍微深入就会发现，这个不是个人情绪失控，而是中国现行体制下长期压迫、腐败与冷漠共同造成的结果。爆炸前呢，店主公开实名反映行内黑幕，索取烟花不付费，被逼压榨权利，利益链条横行。这些问题在中国谁不知道呢？谁又敢说呢？他开直播求救，留下下辈子再见这样撕心裂肺的话，其实向整个社会呐喊，在中共一手打造的环境里面，弱者没有出口，没有法律，没有公平。这一声呐喊照样被吞没。这次事件暴露了3个残酷的真相。第一个，在中国，普通人遭受不公的时候，没有任何救济的途径。你敢举报，会被谁看到呢？被谁处理呢？曝光黑幕，轻则被压被封，重则被报复被晋升。当整个社会只有关系背景才能保护你的时候，法律形同废纸，权力只为制度只为权力服务。第二个呢，就是中共制造的不是安全的社会，而是压抑到极限的高压锅。没有工会，没有独立媒体，没有司法，没有财产保障，没有维权的途径。在这样的环境下，有人选择沉默，有人选择逃离，而有些人被逼到绝境的时候，最终只能用最绝望的方式让世界听见。悲剧不是偶然的，是体制性的、结构性的。中共永远把个体可替换、可牺牲的耗材。官方叙述永远是极端个案，与社会无关，不要借题发挥。他们绝对不会问为什么一个再普通不过的商贩会被逼到用爆炸去结束自己的人生。答案很残酷，因为在这个制度里面，他的命根本不算什么。真正的罪恶不在爆炸，而是让人走到爆炸之前那一套体制。每一次这样的悲剧都像一面破碎的镜子，照出中共制造的社会的真实。弱者没有活路，公平无从谈起，被压迫者甚至不配有尊严的死亡。中共永远把责任推给个人，却不愿承认这种悲剧正是他用铁拳、腐败、压迫和谎言堆出来的。真正的爆炸不是在华泰城的烟花店，真正爆炸是无数普通人的希望、尊严和活下来的勇气。而真正必须被清算的就是中共，一个把人逼得走向绝境的那个制度，是不是？最后那个店主在车上喝农药死亡了。这一整悲剧都是中共的那个邪恶的制度逼出来的，是不是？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推翻他们，
老百姓才有好的生活，对不对？